一直没有这个条件直播，那么到了曼谷以后，这个我觉得它的流量应该是够了，网速应该可以了。设置到现在可能设置了有半个多小时吧，就从来没干过这事儿。又是这个更新软件，它 YouTube 有一个提示要更新，更新完了以后好像还要解锁那个屏幕，那么屏幕一直是竖的，它要求把它搞成可以旋转的嘛，又忙了一会儿，差不多半个小时，茶都喝了一杯了，这才把直播勉强算是能设置起来。其实对我来说呢，我一直比较想用直播的方式来说一些东西，因为我想听到观众有没有可能做出一些及时的互动。当然了，骂人的这个我可能就不太愿意去回复了，说白了一句话，我也骂不过他们，对吧？那个最近一段时间在推上遇到了很多曾经的朋友，他们不停地在说一些粗话吧，算是。其实你要说骂人呢，是个中国人没什么骂不出口的，或者没听过，或者我们没有经历过的，只是我们很少有人愿意放弃从小受到的教育去做那种直接爆粗口的这种骂声。我觉得它会拉低我们对自身的要求。为这个问题很多人跟我谈过，甚至也有一些质疑，最主要的是说我装清高，我觉得这个批评很正确。每一个人呢，不管他生活的怎么样，他最起码他有一个比较本能的一个追求，他希望自己，尤其是自己身边有孩子的话，他们希望能尽可能的影响到，通过这个言传身教，尽可能的让孩子进入文明人的行列，不去爆粗口。有一些人呢，无所不用其极，就跟那个军阀混战差不多，昨天是战友，今天就成对敌了，那么明天呢，极有可能他还会成为战友。中国在北洋时期就出现过这个情况，战场上打生打死的，到了租界以后，除了我们知道那个施剑翘，他好像跟他爱人把他的杀父仇人给刺杀了，除此以外呢，下野的军阀在别墅里打牌跳舞欢聚一堂。其实今天在大洋彼岸也能看到类似的信息，有很多中共的退休的高官，他们就生活在西方，嘴里喊着要求革命，要求中共的将领向他们靠拢，进行军事政变的这帮人也在美国，他们毗邻而居，甚至有可能在一些聚会的场合或者运动场上都能见着面，各忙各的。贪官以及他们的后代在享受着他们的生活，嘴里鼓捣着革命的这帮人
在不断的刷新他们的点击率，提高他们的知名度。谢谢，我不知道是哪一位观众啊，但是那个猴子是没带过来，很麻烦，因为我现在住的是一家那个国际公寓吧，算是，因为我刚到曼谷，我申请的是3个月的旅游签证。那么，公寓呢，它有它自己的规定，它是不许养宠物的，而且呢，这个猴子它要有一个很大的活动场所。其实我抱养这只猴子之前呢，我养过4只，就这只金桃其实是第5只。那么前面4只有2只给送朋友了，一个中国的武术家，他前2年到老挝来实习，试图搞一个中老武术协会。因为涉及到送礼嘛，我刚买的一对猴子，一公一母的猴子，大概2个月左右吧。一般猴子它是1个月，你把它抱过来，你要到3个月以上，它跟那个藏獒一样，就不太认主了。所以呢，越小越好。我是1个月左右买过来的。当然不能说买啊，因为这个买卖在老挝它也是违法的，只能说，家里原来人家送个小猴子，然后那个猴子生了。或者说你在路上捡的，这个都是很合理的。但是一般警察要找到你的时候呢，肯定是邻居举报了，你得交点罚款，给他点啤酒钱，是吧？他会跟你，他就不会中文的话，他也会跟你要钱。那么5万或者20万我都罚过，就他那个，因为他币值比较大，听起来比较好玩。就是我刚到老挝的时候，有人跟我谈过这个问题，他说这个人人腰揣百万，可惜不是富翁。因为他老挝吉普呢大概1300块钱，相当于人民币1块钱，所以他跟你要5万块钱罚款的时候呢，其实相当于人民币大概30多块钱，不到40块钱。就基本上你要是醉酒了，你要是比如说酒后驾车在老挝差不多20万吧，就应该能搞定。当然你不能说撞人或者撞东西啊。我们见过一个比较极端的例子是，有一国企的一哥们儿，晚上酒喝多了以后呢，他自己非要开车回家，他就把那个老挝的总理府的大门给撞了。撞完以后呢，他把门撞倒了，撞倒了以后车挺不错，完了他下车一看，呀，车没坏，一把倒车，他又出去了，回家了。第二天人家那个按图索骥嘛，就是他，因为虽然说老挝的总理府跟这个主席府都没有武警啊，他不像中国，是吧？是给你说的是你撞人门肯定不行啊，但是在老挝这种国家呢，他比较宽松，也没有什么暴动啊，或者说冲击政府的这种现象发生，所以他几乎就是一个监控。那么第二天警察按照这个监控按图索骥嘛，就找到你家，找到你公司，按照你这个车牌号，是吧，就问你怎么回事儿。完了之后你肯定他不知道呀，他酒喝多了嘛，他不知道啊，不知道。警察就把这个监控录像调阅出来给他看，给他看了以后把人家大门撞倒了。完了之后呢也没去进行什么处罚，就差不多连修门带罚款，酒后驾车。不到10000美金就搞定了，是吧？这个东西我估计要在中南海的话得枪毙，啊，不是当时枪毙的话，我估计，也得判10来年，是吧？这东西缠累祖孙三代挺麻烦的，所以东南亚呢这些国家呢有它自己的好处，它就是说联合国把它定义为叫极端腐败国家，就是它这个地方呢它没有什么规则，它完全是靠钱。或者说它有一些规则，你需要绕过它的时候，你可以通过花点钱，你就可以绕过它。大多数情况是这样的。去年在老挝发生了一个中国游客，一个很极端的例子，就是他自驾游嘛，
现在泰国已经不给进了，因为泰国是右舵左行，就英式的这种规则。那么完了，你在中国过来的，你横冲直撞的，他可能就是比较注重这一点。啊，你老在这儿出车祸，他有一些口岸，主要的跟老挝接壤的口岸，他已经不允许中国车开进来了。所以说你左舵右行搞惯了，你到这儿来容易出车祸。所以呢，他就玩了一圈，基本上周边几个国家都玩过了，然后泰国他没进来，没进来以后呢，他从老挝要回国，往云南方向开。那么车比较堵呢，他就反道，就是我们经常说的叫什么呢，叫借道行驶，最后给警察堵上了。警察不是抓他，是抓那游击队，因为老挝前几年游击队挺麻烦，就其实到现在一直也有。就这个报道中国可能不是很多，但在老挝呢，它其实一直存在这个问题，一会儿我再说。就我就讲，在他反倒超车的过程中被警察堵住了，警察直接就拿枪对着他，做出这种要开枪的样子，把他也吓得不轻吧，算是。完了之后他赶紧停下来以后，他就问警察怎么办，怎么回事儿。警察跟他说，你万一是一恐怖分子，车上一车炸弹，那我们不完了吗？对不对？因为看你是中国牌照，没对你开枪，就算给你面子了，对吧？完了以后要求罚款5000块人民币，就红口白牙的，反正就开价比较大。完了以后还不错，那个堵车的呢有很多是华人，就你在老挝要看到那个牌照是什么4个6、4个9的，是吧？5个8的、4个8的啊，那基本上都是华人买的，因为老挝人、泰国人和越南人几乎啊，只能讲几乎，就是几乎他不会买这些吉祥数字。那么当然了，闯红灯的也是他们比较多，是吧？你无所谓嘛，不在乎这点罚款。就在老挝正常的罚款一般都在20万以下，就针对中国人。你就是没有什么特别的问题，他也会拦你下来。他一看你牌照4个9，把你拦下来了。拦下来之后，他甚至不会跟你提任何你违章的问题，他就跟你说一个单词叫"别闹"，什么意思呢？就老挝啤酒，他得跟你要点啤酒钱。意思我值班，太阳底下晒的，是吧？你给个10万20万。那你要是不跟他计较的话呢，或者心情比较好的话呢，直接给他一张5万的，或者一张10万的就搞定了。他也不会刻意的找你麻烦。我也见过这个直接跟他怼了，就是反正说我就不给你了，你怎么办吧。其实呢这个例子很极端，给打得像狗一样，最后完了以后他找了很多理由，完了这孩子还跑回那个中国人聚居的叫三江商贸城，没有用，交警追着你打，一直冲到中国商会楼下把你打得满身是血。这种情况其实中国人在周边地区都存在，只是因为伤及到民族的感情，或者说中国人的这个脸面，很少有人去报道。以后这些事儿我可以，就我经历的，或者说我周边的朋友经历的，我可能会解说一下。这个世界对中国人其实是不友善的，无论是周边国家还是西方国家，因为在他眼里你是异类。那么我到泰国来以后呢，我都刚到泰国差不多一个礼拜吧，才安顿下来，刚刚安顿下来。那么猴子呢没办法带，就只能寄养在一个老挝的一个女翻译家。就这个翻译呢是为中国的一家公司服务的，她跟我倒不是因为这家公司认识，是因为我也喜欢猴子。那我前面第一对猴子给朋友要走了嘛，送礼了，完了之后我又买了一只是小母猴。小母猴这个差不多2个月吧，那是一只圆猴，就是它就是没有尾巴，或者说尾巴比较短，它不是一个纯正的这个猕猴，它是一只小圆猴，尾巴比较短，挺好玩。完了以后呢，正好有一个老挝的司机，就是翻译嘛，就是一个女翻译，她在公司，就老挝的这种翻译，就这样跟你说啊，
大多数这种女翻译，尤其是比如说30岁左右的啊，她并不是纯粹的翻译，就她学中文可能她没有去过中国，她完全是跟游客通过肢体语言，然后慢慢的，因为我们知道学一门语言，你最好的最快的办法就学习一个国家的语言或者说文化，最好的办法就是找一当地的女朋友，是不是？那么很多，因为东南亚我们知道它是一个，它是一连串的叫性旅游国家，吃青春饭的。那么我们见到了很多会中文的这些翻译，他开的中国车，就比如说南京生产的这个荣威，不对，上海是荣威，南京是叫什么呢？我记不清了，就是英国的一个品牌，它被中国收购了以后，它分成两个部分来生产，上海部分生产的是荣威，南京部分生产的叫啥我忘了。我倒是南京人，但是南京生产的这个车我没开过，而且很便宜，就是在南京估计销量也不会太大，6-7万块钱吧，就这种比较简易的这种代步车。那么完了以后呢，就我认识的这个，他就是开的一辆中古车，就是在老挝销售，是一中国人送给他。并不是说这个人呢，他有多么的恶心啊，这也是人家的一个生存方式。其实他本来的专业是法语，当法语翻译呢，他的工资并不高，大概也就350万左右一个月，合的人民币3000块钱不到，2800-2890。那么他自学了中文以后，有中国人送他车，然后完了呢，就我认识的这种翻译啊，最多的一个有15个中国男朋友，就他中文说的比你溜。为什么呢？第一，他会说普通话；第二，他会说很多方言，因为跟他生活的人，他你不能确定是哪一个省份的呀，对不对？虽然说啊，老挝的这个湖南人比较多，但是别的省份也有啊。那么传说中的这种租期呢，其实是没有的，就在老挝至少是没有的。你可以看到人妖，因为老挝有很多穷人，他从小就做人妖了，就是他有两个选择，一个是从小去做和尚，对吧？他寺庙负责你上学学文化学知识，是吧？然后完了另外一种呢，是选择做人妖，或者说异装癖，就是他是男人，但是他穿女装，他打扮的跟女孩一样，他只是没有注射这些激素，没有做手术，那么这种情况比较多。还有一些呢，就是吃青春饭的。那么这些人在老挝的比例其实是相当大，现在中国的客人比较多，所以学习中文的呢现在越来越多。我们在华人的学校，老挝有一家，就首都啊，首都万象，它有一家比较著名的华人学校叫辽都公学。因为中国以前把老挝称为叫辽国，是吧？上辽、中辽、下辽。那么完了以后，这个辽国呢，首都万象以前的翻译叫永贞，永远的永，珍珠的珍，所以你经常看到有人说这叫永贞，他并不说这里是万象，因为他通行的这个翻译，其实包括一些中文的地图，他原先的翻译基本上都是永贞。那么永贞呢，他1937年的时候成立了一家叫辽都公学的这么一个学校，这是一个华人学校。现在已经变了，就他的主体，他给他资金的主体现在已经变成这个内地的这个文化部了，所以它是实行简化字教学。你进了这个校门，你有两个印象是比较独特的。第一呢，是一进门左手它有一个孔子像，孔子的一个塑像。那么第二个呢，就是教学楼下面有两行大字：学好普通话，朋友骗天下。我们也知道这个中国给外国留学生的学费很高，
其实呢，中国给世界上这么多国家到中国来留学的学生奖学金，其实它的人数比例最多的是老挝。我见过很多人在老挝生的孩子，或者说生完孩子就算长大了吧，你带过来以后，他可以买到，或者说通过变造的方式拿到老挝国籍，到了上大学的年龄了，他可以回国去求学，就这种情况是很多的。那么我新到这么一个国家，就是到了泰国，它唯一的好处呢，就是网络应该来说相对要顺畅一点，它最起码不会停电嘛，就是相对来说啊，因为你在老挝，你经常遇到的是什么呢？是停电了，是吧？或者你这个基站有问题了，你就算接一个宽带。你出了问题，或者说哪儿发洪灾了，哪儿下暴雨了，它这个基站出了问题以后，你说一个礼拜没有网是很正常的。而且你要想上传一个东西，就我自己的亲身经历啊，一个十几分钟的视频，差不多要上传2个半小时到3个小时。如果信号不好的时候更糟糕，更糟糕。因为我去年10月份刚开始出视频的时候。半个小时的视频，我上传了几乎10个小时。后来我开始买这个流量包，买这个流量包其实很便宜，它那个4G 的流量包呢，它差不多是5000老币，合着人民币4块钱1个G。就你要是拍个半个小时，差不多是4个G 嘛，4个G，你充2万块钱话费，就合着人民币10来块，16块钱左右。你就可以快一点的上传，就是多长时间呢？就差不多3个小时之内，2个半小时到3个小时之间，你就可以，就是网络正常的情况下，你就可以把它传过去。那么完了以后，我到了这个曼谷来，第一次录播。其实那天我就想试一下直播，因为那个手机不支持，就美图的手机，它没有办法识别，就是 YouTube 它不识别这个相机，没有办法去直播，所以我后来又重新买了一台手机，啊，终归算是能做直播了，我觉得挺好，因为我非常希望有这种互动。其实我看的这个观众留言里批评我的人很多，有一些呢确实对我有帮助，我自己感觉。那么能交流的时候，其实直接的交流比事后留言更好，因为你提出的质疑有可能是有代表性的，它不是你个人的想法。那么在直播中呢，可能今后就会解决这个问题，我觉得非常欣慰。那么因为从来没有做过类似的尝试，那今天只是试一下。我根本就找不到一个大家比较热衷的话题。我非常希望，如果说朋友们有什么非常希望知道的，那么我又能给观众解答的，那么你可以在推特给我留言，或者在油管给我留言，这个都无所谓。那么明后天我会抽时间把这个问题呢集中回答一下。其实，在视频直播的过程中，如果有朋友有兴趣直接提出问题，在我力所能及的范围内，我相信我也是可以及时解答的。啊，当然，你要是骂人，我就帮不了你了。这东西，我得装啊，我得端着，对不对？不管怎么说，我刚开始做直播，我总不能把自己吊个架，乒乓五四的跟你对骂吧，对不对？所以这个呢。即便你想看我笑话，你可以偷偷的笑，啊，我是应不了赞的，不是我没这个能力，而是我丢不起的人。泰国这边呢，他会有一些新的一些朋友，包括一些原先的观众，原先在老挝共同经历的一些朋友，这两天也开始接触，我也希望呢。大家做一些互动，
但是我非常非常不愿意看到有损形象的一些动作，因为我知道在这儿有很多中国人，他们在做的一些吸引眼球的工作。我并不是想批评谁，我只想说明一点。以前我讲过这个问题，反共其实门槛很简单，你只要对这个政权说不就可以了。但是麻烦你专业一些，不要去深造一些事实，伪造一些东西，现实已经很残酷了，不需要我们再去变造一些东西。到泰国呢，其实不是我非常非常想来，只是我目前没办法。那我在老挝呢，它有一些比较被动的事情，就是说白了一句话啊，老挝跟这个中国的关系呢，不像大家所想的这种国与国的关系，它其实有一些方面它是跟其他国家不一样的。我们在老挝经常看到有一些官员，就是贪官跑出来的，那么他到中国大使馆自首了。你知道他自首之前经历过什么吗？很少有人知道，很少有人愿意知道。它是一个社会主义国家，万象市，就是它首都的这个市委书记，同时也是中央政治局委员。还有什么想知道的吗？所以，在老挝的生活，其实你是应该不要乱说乱动的。那么我这个人呢，憋不住话，说了一些可能有些人不爱听的东西，那么就造成了一些麻烦。造成了一些麻烦之后呢，我又不能让自己放弃，因为这个东西，你不管是出录播还是今天这种出直播，其实它是有瘾的，对不对？你混不着钱也得混个名嘛。最起码我可以说，半年来我出的视频没有大的硬伤。所以呢，我既然戒不掉这种抛头露面的这种方式，那么我就只能一步一步的往外挪，尽可能让自己安全一些。其实在我这个年龄呢，该经历的我都经历过了，没有什么特别的需要自己保重的地方，只是我身边带着家人，我老婆和我两个女儿都在我身边。有很多人私下跟我说啊，就跟我通电话，用 WhatsApp 或者用这个推特私信跟我谈，说老君你为什么不能放开一点，你为什么不能把话说透。其实昨天我跟美国的一个朋友通话也谈到这个问题，我觉得他非常体谅我。其实我在老挝，包括我现在在泰国，在曼谷，我说的已经够透彻了。我个人素养并不是那么高，你不能指望我去在专业上提出更合理的建议。我只是作为一个老百姓，我看到了一些问题，那么针对中国的现象，作为一名中国人，是吧，我是一个汉人，我觉得我应该说，不说我对不起自己。那么一来呢，有些专业的问题我看不透，我只能提出我的疑问。第二，有很多问题我觉得以点带面就可以了，你非要让我去细说。其实有些电话已经打到我南京的家里了，我儿子还在南京，我妈妈，我侄子，
这算是直系亲属了吧？不要把我想象的那么勇敢，我也有自己的责任。不是我放下，我放不下的问题。其实说句良心话，在这个国家，尤其在现在的这个统治集团，他们领导的过程中，中国人遇到的风险已经越来越大了，而且它是完全不可控的。现在的这个皇帝，他其实跟晋惠帝没什么区别。晋惠帝呢，是遗传性的痴呆。习近平呢，他更多的是被自己迷惑住了。就中国经常会出现这种人物，周边都是阿谀奉承的，都说他是第一啊，你是最英明的，是吧？巴不得给你上几个尊号。他信了，这就麻烦了。我们现在遇到的这个问题呢，你没有办法解决，你根本就回不到原点，你甚至要想回到这个胡耀邦、赵紫阳时代，都不太可能。因为一个统治者，他出现问题以后，他把这个变数也确定下来了。我相信这个政权呢，它不会维持太久。我半年前出过一个视频，我说7月份可能会出现一些问题。针对中国而言，中共所谓的这种危机，它极有可能在7月份开始爆发。6月底就有很多人骂我了，7月头好像也还有几个人骂我，然后完了我就没听到人骂我了。为什么呢？因为变化已经出现了。其实我真的希望我说错了，我们这个国家它所遭受的苦难已经很大了。那么现在呢，也有一些问题，就是我们怎么样看待中国未来的变化？有一些人比较倾向于长痛不如短痛，有一些人倾向于能够继续维持虚假的和平。中国其实不存在这个戈尔巴乔夫式的变革，它的基础是一样的。戈尔巴乔夫式的变革呢，它是苏联的新贵集团，那么他们为了固化自己已经获得的利益，他们在国家变革的过程中进行了一些推动，所以我们看到，苏联虽然它的币值降了3万倍，但是他现在已经摆脱了集权。你可以说，现在是沙皇，是吧？普京像一个沙皇一样的在统治着俄罗斯，但是你最起码他制度性的这种集权已经被取消了。中国呢，跟他不太一样，中国历来就不是一个完全的社会主义国家，就包括1949年建政的时候，他们也只是提出实现一个新民主主义的新中国。那么，经过后期的一些操作，中共完全掌握了这个国家以后，才有一些社会主义的这种宣传，但是他骨子里一直是一个王朝时代。中国真正的共和呢？其实差不多大概也就10几年，从民国照例一直到这个1927年，北伐成功。那么我们知道，国民党统治时期，它其实是党国。现在共党呢，
也是一样，它也是个岛。有些人喜欢把现在比作后清，是吧？跟大清比。也有一些人呢，愿意和他把他和大明比。其实这个习近平呢，他跟崇祯不太一样。崇祯最起码人家德位正大，你习近平呢？习近平不是，据说只是一个党校的秘密投票，他的票数比别人高一些，很少有人把这种突然串起来的一股势力，就没有全国性根基的威望的这种势力，那么当作一个党内的领袖，其实他在共军内部他也没有形成自己的威望，他历史上没有形成，那么现在更不可能形成。经过他的6年的统治，现在是一个很微妙的时期。我今天看到了一则推文，挺好玩的，一个推友叫微之居士，他提出一个观点，就他跟这个吴建民提出了一个观点，吴建民把我拉黑了，那个没办法，那个我有一次不点名的批评他，所以我看不到他的推文，原文我不知道，但大概呢，我看了这个微之居士的一个评论，他是这样说的，就意思你把习近平换掉，换一个更狡诈的、更狡猾的一个领导人来统治中国吗？这样可能变革会变得更不容易。那我觉得这个观点挺好玩的，其实大家都这么想。除了习近平之外，大家都这么想。我们非常希望他能黄袍加身去当几天皇帝。袁世凯一共只干了83天，是吧？你说你活蹦乱跳的，你身体好，行，我们再给你饶上3天，是不是？你干满三个月，我们换得一个新中国，我觉得值，没问题。可惜啊，他没这个命。所有的社会主义国家，他基本上都走过了这么一个过程。因为社会主义这个东西呢，它历史上没有。你从前苏联开始，它有了这么一股思潮以后啊，在全世界的范围内，曾经有40多个国家尝试过走社会主义道路。你也不要说这个中国比较特殊啊，我们也不能说它跟王权社会相融合，走了一条属于中国自己的这个特色的社会主义道路。这个世界上还有基督教社会主义，是吧？阿拉伯社会主义，是吧？有很多跟本民族、跟自己的信仰相融合的社会主义，就曾经出现过的。但是经过试验，它是不成功的，因为你最终你宣传的是要进入共产主义，是吧？人人获得幸福，能够均贫富，这个东西呢达不到，它跟人性是相悖的。你拿8块钱的时候，你要造反。当国库与内帑相通的时候，你怎么造反，对不对？就像我们知道的，经常打起仗来，你诸侯与诸侯之间、国与国之间，军粮不够的时候，都会去抢，很正常。中国历史上把人肉当成这个肉干做军粮的例子很多。那么如果这个国家都已经被你打下来了，是吧？你怎么抢呢？你抢谁呀？中国和大多数国家其实是一样的，
你统治的基础是给你纳税的这些公民，虽然说啊，他不承认有这个纳税人，他要你履行纳税的义务，对吧？那总体而言，中国呢，有史以来就是比较清晰的这么两三千年的这种有记录以来，士绅他一直是中国的基础，因为他们在给整个统治做一个支撑，现在也是一样。老百姓你要去闹造反是没有用的，或者说你会出现一些群体性的事件，就是我们说的这种流民。但最大的问题是在哪儿呢？你要有基层的军官，就现在你看到的这种老兵啊，他其实实现了一种融合，就是底层民众开始有造反的意图了，并不是说缺枪，这跟枪没有关系，你抓着刀一样闹革命啊，对不对？我们所谓的革命不是说贺龙抓两把刀就闹革命了，中文里面所谓的革命最早的我们可以看到叫什么呢？叫汤武革命，是吧？商汤，那么也有三千年的历史，它问题不在这儿，问题在哪儿？你基层开始有反抗，就对这个政权开始有反抗了，那么你剩下来你就要形成自己的武装，这个武装它要有骨架，就是我们说的你一个国家你有多少个将军你不管事儿，你得有基层的军官，就是士官、尉官、校官，这是最重要的。完了以后呢，你还得有士族加入，就是我们说的现在说的叫知识分子加入，他能给你形成一些更能够诱惑人的口号，那么形成这样的团体以后，你才能实质性的对这个政权进行一个摧毁。中国呢，目前已经有这个趋势了，未来的两三年可能会更明确。那么现在外部世界对中共的打击其实是最大的，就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汇率变动也好，贸易紧缩也好，刚才一个观众提出来这个粮食问题，其实粮食问题呢不是发生不发生的问题，你完全可以在中共自己公布的数据中找到答案，就你不一定要下农村啊，你也不可能跑遍全国去做一些调研，是吧？你不具备这普通人，我们不具备这种能力，那么你可以翻阅一些公开的资料。中国政府历来号称要死保18亿亩红线，这温家宝说的最多啊。现在的耕地呢，大概也就16亿左右。那么你每年，我们现在有13亿8000万人，是吧？你按13亿算，14亿算。那么你按联合国粮农组织它有一个设定，就是人均400公斤的膳食标准，就是正常的营养标准。那么你每年要6万吨粮食，我们自己现在生产不了。它不是经济的问题，就实打实的，就是说你种不出这么多粮食。你化肥也好，土地板结也好，你所有的问题都集中在一起，是你目前解决不了的。什么水啊、重金属沉积啊，我们都不谈，我们就谈你现在能不能种出这么多粮食，能不能养活13亿8000万人。现在我们得到的答案是中国它养不起，它养不活这么多人，那怎么办呢？他就得买。中国其实已经改变了自己的粮食进口政策。前年的这个进口数额和去年的进口数额，你要是仔细看一下它的对比的话，它的金额下降了一半，就去年下降了一半，差不多呢在600亿左右，就600亿美金左右，就这个数字呢应该来说是统计局公开的啊，就商务部公开的，其实呢
它是不完整的，因为有一些奢侈品的特供所需要的一些东西它没有公开，这个是属于国家机密，我既没有查询也不想泄露，犯不着，这个数字不大，懂吗？这个数字不大，600亿呢是比较死的。那么你就涉及到一个问题，中国能够跟国际社会交换的物资越来越有限，今后的亮点可能只是一个零售心肝肺，你别的都不行啊，对不对？你说稀土，稀土中国并不是储量最大的，只是被开采的最大，而且稀土在开采的过程中还会对农田造成伤害，因为土这个东西你风一吹它到处刮，刮了以后呢进入农田，农田就不长庄稼了，或者说它就减产了。所谓的稀土是有副作用的，开采的过程中会出现很多问题。人们只知道中国在限制稀土的出口，并不知道它背后还有很多这些问题，没有人愿意谈，我估计也不太有人愿意听。那么你要知道，在老挝、在越南、在日本、在加拿大，其实都已经有了新的稀土的开采方式和开采的矿点。我们得到的信息呢，一般来说它是不公开的，或者说有一些中国人不太愿意关心它的，媒体也不愿意宣传，那么很多人就不知道。那么农产品你应该知道，中国的农产品向欧洲、向周边国家出口一些，比如新鲜的农产品出口到日本、韩国的很多已经被拒收了。为什么呢？因为你水不达标，你重金属沉积太厉害，你有可能伤害到这些国家国民的健康，那么按照人家的标准他就不再进口你了。那么你这个欧洲也是一样，欧洲有很多中国茶叶，有一些茶叶因为产地的原因也被拒收了，甚至被销毁了。中国是茶叶的故乡，当年英国人考虑到对中国购进茶叶的花费太大，他们移植了一些茶树去了南亚的国家，印度、斯里兰卡，甚至我们周边的几个国家，像越南。有人愿意查一查中国茶叶出口在全世界目前的地位吗？我告诉你，跟中药差不多。你在日本你能买到汉方药，你在中国你能买到一样你觉得安全的中药吗？你根本就无法确认中药材的安全，甚至你不能确定它的真假，你怎么来选择购买呢？中国人自己都不敢买的东西，你想包装一下卖给外国人吗？前天呢，我听到一个朋友提出了一个疑问，他说那个中国有一卖假货叫拼多多，是吧？那我也是看到一个段子我才注意到他，以前因为我没在他那买过东西。那么有个段子手是这样写的，他说我在淘宝买东西，我非常担心我能买到假货，那么在拼多多我就没有这个担心了，因为我在拼多多我就买不到真的。那么拼多多这个企业它在美国上市了，而且很快就被美国的股民去告他，有一些阴谋论猜测啊，说是不是美国人故意的给他设套，其实犯不着，美国人知道你拼多多是什么东西，你就像阿里巴巴一样。去年我就说过这个问题，就马云装神弄鬼的，好像他能介入国际之间这种交流，能做一个国际掮客，他去跟川普去进行中美之间的沟通，
其实很搞笑的一点，美国人并不是不知道淘宝和拼多多是在卖假货，那么为什么这些公司能在美国上市呢？这种疑问可能很多人都有，其实它的原因很简单，美国和中国也一样，它也不是说这个国家就是川普说了算，那中国要是习近平说了算的话，我们都不用活了，对不对？那么每一个这个国家呢，它都有自己的资本，你比如说美国资本，包括中下层的一些股民散户，一直到大的财团，它最终的目的它是要追求个人资产的这个升值，他买了淘宝，买了拼多多的股票，他的目的是为了挣钱，这跟意识形态没关系。他告拼多多，或者说马上有一些客户好像已经有一些股民已经告这个淘宝卖假货了，其实呢你不管他告什么，他买的时候他都是为了增值，10块钱买的股票涨到30块，资产翻了3倍，他不开心吗？你淘宝卖假货，拼多多卖假货，你害的是中国人，你害不到美国人，对不对？你敢把假货卖到美国，你比如说你卖一手机或者卖一电动车，你卖到一美国家庭，完了之后充电的过程中间失火了，烧起来了，你把房子烧了，你把人烧死了，你觉得赔20万就能搞定吗？不是，你坐中国飞机掉下来可能赔20万，保险公司再来一点，要加在一起能赔你80万，算到顶了。你坐一美国飞机试试，是不是200万？那是起步价，对不对？所以呢，你在中国祸害中国人民的这些公司，你别说在美国上市了，更多的其实是在香港上市，买个壳在香港上市，上市完了以后呢，在美国的二级市场进行融资，这种情况有很多。根本就不要把这个意识形态和这个商业上的东西去挂钩，没必要，因为你想挂你也挂不上。这个世界上能够解决本国问题的几乎都是本国人，你根本就犯不着说是去谈别的国家来救你，是吧？美军说占领中国殖民300年，做梦，人家有病啊，占领中国，不谈你有没有核武器，现在就是一个问题，中国是什么人多？我以前说过这个问题，中国跟我差不多学历的是最多的，也就是一初中生，城市初中以上，你能平均到中专就很不错了。乡下呢，完成9年义务教育的有几个？就尽管吹啊，中国现在扩招了，大学扩招了，又怎么样怎么样，中国的大学生的比例占全民的比例有几啊？%几啊？6%？10%？美国呢？前苏联呢？人家二战的时候就35%到60%了，人家的专业技术兵种随便拉一个兵训练半年就能开飞机，你呢？你学3年你都不一定能上天。飞机现在越来越精细化了，二战期间的这些兵器经过这70年的更新，现在已经可以坐在一个地球的一端，通过遥控的方式，就跟打电子游戏差不多，在瞬间对地球的另一端发起毁灭性的攻击了。中国有这些士兵吗？有这些训练吗？
我们目前做不到这些事儿，我们也不要试图去想短期内解决这个问题。我现在看到的屏幕是黑的，我不知道是手机的问题还是设置的问题，因为这也算是第一次直播。差不多就到这儿吧，完了之后我统计一下，看看观众们有什么特别的想问的一些事儿，或者说我能回答的一些问题。明后天我们差不多这个时间应该可以再一次的进行这种直播。我相信这个直播今后可能会是一个长久性的事情了，因为我比较懒，是吧？我比较懒。这个直播呢，它不需要我再上传了，对吧？如果说我每天录播，录完了之后再上传的话，我觉得很累。所以呢，今后直播可能是我跟观众进行交流更多的一种方式。那么因为这个视频屏幕，现在我自己看到的屏幕是黑的，是那种暗的，所以今天的直播我就到此结束。有什么问题明后天我们再说啊。谢谢大家捧场，好吧。差不多一小时了，我还真没想到挺能唠的。再见。